胡子啊，挺挠挠，那这阵挠啊，哎呦，好吧，哎呀，又来找我挠了，你瞅那个眼睛，胡子啊，胡子来来挠挠啊，哎好，哎呀，你瞅你，喝醉了，这是陶醉的金海哥，好看。就好看呢，胡子，胡英俊，给摘了不？英俊，给你摘下去吧。啊、哦，起码是胖了。摘下去完了，你注意点伤口，可别老舔呐，也别挠啊、哦。你怎么转不开？哎，好了。哎呦，真结实。哎呀，舒服了吧，胡子？哎呀，凉上就舔那个大长腿，舔小脚呀！哎，胡子，这儿来看，好帅呀！终于解放了，给瞒回去，回去拿当灯罩。哎呀妈，一摘了就开始、嗯、开始舔了。把胡子这个灯罩摘掉之后，如释重负，如鱼得水，如猫舔爪，多幸福！好看，现在就差你了啊、哦！加油！嗯。哎，宝来啦！你看小胡子，嗯、一摘下来可臭美了。我好几天没正经洗把澡了，现在进行全身沐浴。来舔舔我的，不给你舔。去，一点战友情谊都没有。偶像，偶像，你要出去啊？给他弄出去，弄出去吧。看你在屋里闹心巴拉的。去外面唱歌吧啊，偶像，阳台上。我像是男高音，男杂音。好看，你要上阳台吗？他不去，他不愿意去。嗯。没想到小胡子摘掉伊丽莎白圈之后，第一件事情就是干这个，就是干这个洗脸。而且一洗现在都将近20分钟了，哇，这爱干净，太爱干净了。以为他摘下来这个之后先挠挠屁股蛋子啥的。胡英俊，我采访一下你啊、哦、为什么摘掉伊丽莎白圈之后你首先不是去检查自己零件丢没丢，怎么就先洗脸呢？而且一洗洗了现在将近20分钟了。我以为一摘掉他就老快乐了，就在这个屋来回窜，然后放飞自己、嗯，胡子啊，你就摘了洗心革面重新捉猫，多高兴啊，多自由啊。好看呐，加油，争取早点把这个面包圈摘掉啊。看看胡子啊，还爱玩不？之前都不爱玩了。哟、哎、恢复活泼可爱的本性了。英俊。哎，就是让你看看什么叫胡英俊。哎呀，帅，来。再来一个，嗨，哎呀，厉害厉害！那胡子那双眼睛一闪一闪亮晶晶。哎，胡子啊，怎么看你那么像只狗呢？哎，太帅了！给我们来个慢镜头，哇！哎呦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！这我们不会玩，不爱玩了，对吧？我们开心着呢。哎呦，这是胡子在结局手术后把伊丽莎白圈摘掉之后、哎、第一次玩逗猫棒，看来他术后恢复的不错呀、啊。那当然了，哎呦，鸡飞蛋已经打了。哎，别提那事儿。这个逗猫棒和胡子在一起就是鸡飞狗跳，猫飞狗跳。胡子是二哈，嗯，胡子看这个。哎呀，一下就够上了，小手接上了，抢胡子，抢胡子。今天，哎，我去，哎呦，哎呦，好了，好厉害，给你玩吧。这逗猫棒也活不了多久啊，这毛，我也玩过。哎呦，我去，哎呀，啊，玩吧。我去，拔毛，胡拔皮，练过拔毛。胡子一定要幸福的生活，每天都幸福，好不好？英俊，胡英俊。
看小尾巴搞那噼里啪啦的，我很英俊，权威认证。